剑阁文陵，由评弹老前辈马如飞创作的剑阁文陵，取材于传奇长生殿。他讲述了马嵬坡兵变，唐明皇被迫将杨贵妃赐死，之后他行至剑阁，文陵追思哀伤不已。它是蒋调的又一代表作，经由蒋先生的学生潘文英演唱。浓眉谁笑少神君，口语清风破迷年，逍遥马如当天子，龙雷纷纷七月神，思量起泪水沉，情儿吹风两里分，而今最伤身的身影异乡，妻人们女生儿童楼在四洞里，恨真那生里推不杨公，因为父神恩，一时罗君活的比君心，是不在你养父不尽兵，早内大贼心，不叫你一非死，接受给上阳台真到如今，你不相问，归去
金陵受几年非命，非是并不是我江山，心中你美人称，与那高丽是为当军，设把龙去的志真，水往东流南呀再飞，月出花山水金兵娘娘娘，即使他岂能生亲家婢，最给阳上大二分，后去的人生了的花落一生思乡是蒋月泉先生早期的作品，取材于南戏《琵琶记》。他抒发了状元蔡伯喈虽身居牛相府，却时刻惦念着家人的心绪。解放以后，此曲很少有人问津，此次得以重现，确实弥足珍贵。离别家乡，几沟去，思亲深一口袋，不知青春娘子时候呀，本发的娘抗击非有文章乱我没呀体在很公民若把父母三日女是妇人，夜
我跟与下官非比八真人路，真奈他手手君臣是女泪。我欲恐他心生，谁都杀人意，岂不要虽然家上谁上谁？想那世人三无欺人心，口啊里我伤心百里身是一句后日，得及家乡流水的抓龙雕与身比高过饭后后玉粉稿。黛玉粉稿是蒋月泉先生的早期开篇，唱腔朴实无华，清新脱俗。此次由姜文兰再次演绎，同样把最原汁原味的讲调呈现给人们。
10岁的范永平飞
神经，费力玉夜叹。宝玉夜叹是蒋月泉先生最具代表性的作品。自从他和杨振言先生两人合作成男声对唱后，充分发挥了各自音区的特长，珠联璧合，一时风靡了整个上海滩。然而，由于演唱难度较高，竟无人再敢涉足于他。如今此曲又觅得后人，实属难能可贵。隆冬，海楼接人兵，月色迷蒙，月头闻。一人人扫风推日滚，哦咚咚的大步，月里冷清清家八月一楼花几步，脚步轻啊细，人他日也在等一个人，黑影冲啊冲，跟随门狗呆呆，昨日大仙下官，去看那林妹妹的病体，她口径轻巧铜管叮当响，与那子爵下笔马开门，是大孩儿呀，你身下还能一大心姐姐呀，我是放心，不下林姑娘，所以得的是来分人来
他治病，他语则见他气息已不作声，一狗儿家林妹妹，一狗儿把表兄称，他是因意离开双儿岭，是大哥哥啊，儿嫂嫂他待我不该，因拉走中三十心哈，后来他耳聋一话不灵命像我此生病体中来往哈，欲不能舍人去亲人，哥哥啊，我与你们是生人，你在大军啊谁了？请你乖公子，莫怪我不明神。妹妹啊，你们也生随时都烦啊，你后边呀自己摊开想你有什么心事尽不是，我与你两人各一心，我劝你们一生三餐都应食，我劝你们一生二天要留神，我劝你养生先养心，你后口自己把烦恼人，我劝你姊妹的言语不能听，因为他们自家有是真，我劝你们早早安息莫一生，可晓得你病终身，再不你谋啊婚姻，我劝你把一切心事都对错，跟不要想起扬去这句相门，
心爱着更伤神，为什么这有家他为我在流神，他的乱句滚滚吕布是是退了下楼，真此生非你太漂亮。演唱的开篇《腊腮胡》曾流行于解放前大百万京空中书场，唱词通俗易懂，具有浓郁的旧上海风味儿。这首开篇是由姚荫梅老先生所作的。之上夜的落尽哦，家人烦恼有然否不由天来，亦不由地，只有爹娘举起风把我终身凑配来生后，在那时期动作动音时，他的猴子心胸脯，还比欧月欧华然的中外差不多。大未来动乱公正乱，没猴子满枕头，看呀来咋为呀气呀死人 no。那猴子听瞎吼吼，是的娘
想此是瓦大人否？我想应有本事其身灵，你何必呀口口声声来忧伤否？想跟我来四大美女呗，他们跟我配鱼来睡好。越过与狗相是女，那后啊还是狗来睡好。再与王昭君吃在后飞去，马上琵琶一曲歌，手语话还是狗来睡好。三国年前雕柔女，那雕柔本这配吕布万事斗，恰似李怪举车斗，逢你定然起风波，那东中还是狗来睡好。再与杨贵妃醉醉神相他，大明王猴子不手斗，安禄山还是狗来睡好。想狗来都上猴子拜，是狗猴子举狗否那狗猴子没拉宝。夜访。夜访是60年代初期的中篇评弹夺印的选曲。为了饰演好剧中陈有才一角，蒋月泉先生特地结合自己嗓音的特点，对蒋调的唱腔做了较大的改革，不仅使自己的流派更具风韵，人物的音乐形象也更为丰满。沈玉在因为穷，因为懦弱，所以被人利用，受人威胁，结果推运到中3千斤。想不到后世纪家访，看上去尸体臭棒了，心里难表慌哦。实在对个手
都上了让天美玉的。现在啊，该个一天我可能不对吧？还有啥个心思啊？没啊。吧，现在啊。屋里向困难，不好供你家长。我也可以问。喂呀，莫非是你们夫妻之间把口角争，夫妻大里张张叉叉不和睦在？不该，没。莫非是那女人一并毁良心？那年纪大个人经常生毛病，会心灾。不是该。还不对个。莫非是与那周灵一谁把过根生？邻居那里吵相骂咋？不搿种事体问。还不对个。哦，现在啊，我晓得着。莫非是你做了什么难以把人的错事情都儿是会是很痛苦深。何事情？我分做过啥个事体？我分做过啥个事体？肯定该。晓得，你心里想虚，有功利，不肯讲。哦，还不对个，只不是嘞，那不对。你为什么也是为难？为什么也是有恨？你为什么也是受苦？为什么也是伤心？你为什么也是家？这他是家生。我记得那以前不是这样一个人哇。想你当年受尽了千般苦，你不与那恶不的知做对阵。一心也一直是天老
绝不能一为儿下地去，一为儿曾母内不肯应，你更不能背大儿是东西分。玉才啊，你遇啥个事体，遇啥个心事，尽管讲呀。后世纪，我你讲呀。玉才呀，你不要怕，不要惊虚构虑，莫担心，像那大海日不怕风不定，不怕浪不平，身家为一大把头扎得稳，不见人乘风破浪下水。你发大财是真人，平日也被真做的人，也与那深爱在体里也的话人做对真。玉才呀，你讲呢？古先生光神玉才，与其说是感动，不是说是谁鬼？你后世纪当我原来是个自家人物，你叫我哪能收？世纪手啊，情一生，不与我为分恩，虽然来临临。他的手啊是事都有且金融，句句打动我的心。我家是周身谁的上公主，在那地支家中随口心，做佛事劳苦了一生空两手，这落得一张落谢了人生，父亲被别月亮死，母亲对我命不忍，撇下我于在一个身。地支心很多，是复杂滋味轻，逼我上工作，进了地狱门，凭他打与骂，每日睡起灵，吃不饱来吃不稳，我神气腾身20成，幸亏来了共产党，劳苦人民翻了身，我们一家
温饱不待行，真是苦莫风尘雨露心。几乎哈个人家，几乎哈个日家，弄得日日夜夜也带进水铺。3块河水神经迷，将我推入穿泥坑。他怕我漏风声，为些鲤鱼必得紧，必得我是玉洁交加平手身。方平文苦后世纪，虚爱愤怒像情人，亲切遇到我，充满家境，解开我胸中疑虑，一人人好比春风吹散了万里云。我今朝好比梦初醒，我神清了，谁是才明鬼？谁是知心人？人与人，从今不再两意魂。我人与人，从今不再做后头人。倘若我今朝再不把真心吐，我对不起后书房众乡亲，对不起可口无心的后文英，对不起祖先与死去的父母亲。我们是数代众生庄稼海，难道我生于在天上和良心？不能，我绝不能，我再不能害了自己，再去害他人。咋一把我后世纪的水砸了？后世纪，我讲。